这地方很不错啊，一早上外面就有鸟叫，他几个趴着看呢瞅的，困了是不是？起早了啊，睡个回笼觉。老高准备给小鼠换点沙，别咬着啊，让自己出去。哎，搁盆里头自己玩吧。过年换的猫砂呢，这家伙今天都初6了都。哎，对，洗漱啊，不敢放地下。旁边的车友他家有2个狗，小柴犬，还有一个边牧。这家伙赶一个猫了，新的猫砂，又给它搁点吃的。这个底下呀粘的胶布啊，让大班都给它挠漏了。再坚持几天呢，给它买个笼子哈，放这儿吧啊，小淘气。搁车里不行，太长一个电信它。朋友们、同志们，大家早上好，欢迎来到旅途99。咱们现在的位置，海南省陵水县，这个地方是黎安镇啊。这个属于黎安镇的新城啊，但是暂时没有人居住啊。老城在这个南边，大约有那么几公里的位置上啊，也属于一个渔村啊。要想补给、买吃买喝，得去那个老镇啊。这天儿真不错哈，蓝天白云的。越往岛的北面走啊，这种天气越多见了啊。小区的环境是真不错啊。这是一个院啊，看看连体的别墅。这一趟啊，一共4个门啊，5个门，就算5家啊。每家有个单独的大门楼哈，然后这块还有一个属于来回进车的小院吧，上下3层，很是讲究啊，很是漂亮啊。这是这个院的大门啊，设计的非常好啊。咱们找一家进去溜达一圈。这块有一个凉亭，你看周围栽了好多种植物啊。这个王棕树，这有的我还不认识啊，有三角梅，这有个10种8种啊。老高也来了，来看来了，上这家瞅一眼啊。咱们车就停在这个楼后面了，那个门关着呢，从这个门进来吧。这块这个所有家的住户啊，门呢基本上都是没锁的。看看，你看没锁了啊，还说对了。这一进门，这是一个属于小厅啊，然后这是上楼的楼梯，这是大客厅啊。往这边看吧，这又是一个书房之类的，前面就属于像阳台了，有一个拉门。哎呀，还是很宽敞的，是不是？这是厨房、卫生间。咱们上顶上看吧，给老百姓盖完了，老百姓不来住来啊，来下这地儿多好啊！直达顶楼啊。这是一个，哎，怎么开的？看看啊。下面就是那个小广场，咱的车在那儿呢。对面就是幼儿园。这个就是那家的了，那家的房盖的，透透气。咱们回家了，这就是咱们上来那个门。哎呦，真好啊，这环境，好喜欢这块啊。再锁上啊，下去了啊。每一层楼房的结构啊都不一样。满地都是木棉花啊，这个季节是木棉花的盛开时候啊。看这个树了吗？带刺儿这个，没有树叶啊，全是花。这面的更多呀，这树带尖儿的，拉拉巴巴的，扎手。这个是火焰花啊，虽然和木棉花它俩都是这个红的或者是粉的啊，但是花瓣不一样啊。哎，看看这就是卫生间，卫生间后面还有一个这么一个东西。哎呦，看看年久失修喽，板材都坏了。哎，那个啥呀？这是大王钟啊，还叫大王椰。你看，就那种圆的，像撒果似的，小球状的果啊，我还真头一次见来。嘿呦，很奇特啊，就那么单独的长那么一嘟噜啊，我想给它弄下来。掉下来一个，差点砸着我，非常新鲜啊！
看看，挺硬啊，指定是吃不了哈。哦，这树根下面这个看都腐烂了，这个就应该是王榕树的，属于树籽吧，是不是？这个小区啊，除了这些人工建筑以外啊，在我的认知里面啊，可能是海南岛啊出点名的植物啊、花卉啊，在这里面都有栽种啊。在那眼前睡得早，春风吹不到我的杨柳腰，在这桃花源里蹦蹦跳跳，少年你莫要归心太早，燕儿大叶双双飞来了。没有大气儿啊，再说咱们这2天就出岛了，所以吃之一切都从简了。煮的方便面，哎呦，4个面饼，我俩你俩一人一个呗，是不是那意思啊？啊。他们好像习惯这种生活了，你看知道要走了，都搁这等着呢。就小孩去跳来跳去的，咱们不要走了嘛？你咋没有记性呢？啊，这2天咱们就赶路时间。哎呀，也不是这2天，往后这几个月时间都是在赶路时间，不能像以前那么待着悠闲了。拜拜，上车吧。检查一下，没事，一切正常。哎。咋的了？我寻思你过去了呢啊，那么躺着。前面准备过牛岭了啊，看牛岭上边云雾缭绕，是不是？这就是五指山的余脉，到这儿啊就伸到海里去了。这海里头有个分界洲岛啊，那个岛啊其实就是牛岭延伸下去的啊。分界洲嘛。就是过了分界洲啊，那面就是万宁了，这面就是陵水，也就是2重天了啊。桃枝摇摇，还绿了芭蕉，管它一大风吹也萧萧。花绽了猩红也会凋，少年的心儿永不老。几圈相闻，黄发垂髫，我要划着桨儿水中摇。一片片柳絮飘飘过了天之角。葡萄镇东雨村前面是个农贸市场，准备补给一下了。车在那儿停着的，路边上。这面的菜啥的稍微比那个西县贵那么一点啊，但是品种可是挺全，倍儿新鲜。甜玉米10块钱3个，咱们在那个英格海买的时候是5毛钱的，是1块钱一个。买点高端的香蕉，红香蕉，贵呀，10块钱一斤。3种25哈，25，来这个吧。他俩在那儿等着我，我去开车，直接撞过来，拉着他，咱们就往前走了。这个地儿的东西啊，我感觉比崖州那边还要贵啊，不管蔬菜呀还是水果。芬儿，你渴了？喝上水了，哎呦，我一说话都来了，啊，曲啊，三孩儿，看我小三孩儿，哦，曲，来吧，2块5的西瓜可以啊，很甜吧？你这家伙吃挺快呀，可以的，可以的。走2步溜达溜达就不叫了，来吧，过来吧。大锅看没看着？大锅盖，座椅板凳，4台车，23个人，四川的，集体出来旅行来了。他们17号就出岛了，也是走哪儿住哪儿，有地方就搭帐篷，没地方就住旅馆，厉害吧？晚餐时间到了，今天晚上有菜啊，有青菜、土豆丝儿，好像有点尖椒啊，我喜欢的菜，焖的米饭，烀的苞米，饭在那儿呢，苞米搁这儿呢。来，姑娘，接一下。哎，米饭，来呀，
嘿，能拿住了吗？很沉的。今天不咋忙啊，感觉挺舒服，挺惬意啊。看后面这个楼，还那个楼，那是个酒店啊。2个楼中间有个游泳池，刚才去了，就这么深1.2米。哎，好多人呢，都是在酒店里住的啊。咱们也冒充酒店的住的人一回啊，上里头游了一会儿泳，白嫖啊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儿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再见。